蔡家长，曹磊，曹磊，难道您说我刚折超帅，对不对？还是您说下一支舞是三个人跳的？啊，你要走了？说什么东西？谁要走？我是主持人呢。啊，好累啊，爽啊爽啊。还不错。那讲一下下一支舞吧。下一支舞谁唱，你知道吗？三个人，现在三个吗？就那三个。超强、超帅 B boy。对。现在三个。对。四个朋友没有你的那个。不对。绝对是那个。绝对不是。就是那个。那我欢迎 Companion。Yeah。只剩下最后一个小时了。连大家都有吗？我也有。为什么只有你没有收到简讯啊？对啊，为什么只有你没有？找什么东西啊？奇怪了。哎，为什么刚刚大家都有收到简讯，就你没有啊？是因为我手机没有讯。闭嘴！你刚为什么要阻止我？是因为你就想拖累我们大家嘛？啊，都不要相信我嘛！不找啊，不找啊。不要这样，不要管我啊！等一下嘛。你们这样骂苏月如啊？我们不是家人，不是伙伴吗？都度过了两年了，不是应该好好沟通吗？怎么会这样子？我们不应该这样说他，张天宇，干他！不然你过去，因为那边有狗。我怎么会做这种事？我啊，大爷。是你们，你们都还在。对不起啊，刚刚误会你了。对啊，家人啊，兄弟。不要生气啊，不要生气啊。